立法院伫去年通过再生能源发展条例，要求一定规模以上，无论是新起也是翻修的建筑物，拢要设供电棒。即马内政部是预计要予300坪以上的建筑物，每6坪都要设供电棒。也毋过，环保团体甲学者是认为讲，这面积应该都要限制伫个90坪，才会当求关绿电的产量。 伫咧厝顶装太阳能板，将会是以后部分建筑物标准的配备。立法院伫去年通过再生能源发展条例，以后一定规模以上新的增加改建的建物，拢要装设太阳光电，但是面积甲设置比例要安怎规范，团团有建议。300坪以上的屋顶面积的这种建筑物，才需要做这个异物的装置。对于推动屋顶光电非常的 不利，应该要把这个异物面积下修到90坪。年增加的这个装置容量呢，增加到这个0.22 G 瓦，多出来6000万度了，大概可以多供给2万户、2万家户的用电。内政部伫最近召开执法演讲会议，估计以300坪以上的建物做目标，但是甲环团所提出的90坪来比，无论是普及性，也是会当减少土地种电的面积，拢是90坪的成效上好。 要专家学者认为，若是规范的标准无向下修正，也是这么宽松，就将歹达到台湾的政定目标。不管是从再生能源发展的角度，或者是从承担再生能源发展的成本，都会地区呢都承担的非常的少，应当要更严谨的 建立起一个大家可以共同承担的规范。在这个80 吉瓦的太阳光电里面，至少要有25 吉瓦以上是来自于屋顶光电。每年屋顶光电新增量其实要想办法冲到所谓的0.6 吉瓦以上。如果我们现在只是规范这300坪的话，它只有到0.17 吉瓦。 专家讲，澳洲厝顶供电的计划是2026年进行，新建的公有加商业建筑物，老地方的面积大过76坪就会装。 台湾若是因为执法的规范无够，就正歹达到2050年的厝顶供电达到50 G 瓦的目标。因若到目前为止，也未得到业管单位也个国土署的回应。记者综合报道。